哎呀，差点忘了，今天是端午节。爸，前天你答应过我什么？哎呀，今天是端午节，赛龙舟我给忘了，赶快走，快，快。动力向前不停，坚持不能放弃，挑战我自己，跟希望前行，如此坚定，这是梦的轨迹。我们俩的粽子怎么办？还好了，有袋子，里面没有湿。好了好了，给你吃吧，爽不爽啊？今天过节很爽哈。我的天哪，这个是洪水啊。带走，不能扔到外面了。这里还有点垃圾。这么热的天，回去我要非常的习惯。